Hello，Hello，各位小伙伴们，大家早上好！一起给大家评测这个板子，是我们新进来的一个品牌。其实我对于这个品牌我已经期待很久了，但是我一直没有接到素材。这一期我们接到一个粉丝一个板子，也是个新款上市一个板子。板子的品牌是这个维克塔斯，就是 TSP 的一个子公司，一个作为一个高端品牌它繁衍出来一个牌子。这个板子呢大家应该也不陌生了，最新出来的是一个这个皮切福德，我们英国选手 PP 虾所使用的这个板子，最新为他量身定做的一个这个签名板。他跟之前的这个他做的这个外置的 out 这个版本结构上面还是有些区别的，当时用的是一个还是很常规的一个蓝黑方碳的一个结构，但是这一个版本里面用的重新选用了一个叫做这个次松面材的，跟这个史迪卡的成标用的是一样的，整个大芯包括整个立材方面的话是比较偏向于这个黑色的，比较偏向于黑碳，以后加上了一个碳素结构在里面，所以整个板子看起来板子的轮廓感觉是比较偏脏一些的。以后我们说一下这一期所给它配的胶皮，正手是这个尼亚的蓝色，因为这个粉丝寄过来的已经贴好了，我就直接拿上手来测看一下它手感如何吧。这个是一个尼亚的蓝色，40度的2015的，就是普通版本的蓝色。反手是这个维克塔斯他们所出来的胶皮 V11 吧，应该是叫做 V11，听说是一个 V15 的一个轻量款，因为 V15 做的实在太重了，所以很多业余选手毕竟打不动它，所以它出了一个轻量款的这个板，这个 V11。我们也很期待这个版本这个板的表现，因为我第一次接触这个牌子，包括他们之前所出的这个泥巴碳的泥巴布我都一直没有空去测，但是这一次我一定要给大家去测一下，因为我感觉这个板子比较好看。做这个皮切福德的我一定要先给大家测完这个皮切福德，后期有机会我们还会给大家测来这个泥巴碳还有泥巴木。好，我们先进入到这个试打环节，看它的表现如何吧，我们很期待它的表现。From a young age, taking my soak into the masses, writing my poems for the few that look at me, shook at me, feeling me, singing from heartache, from the pain, taking my message from the veins, speaking my lesson from the brain, seeing the beauty through the. What's about to happen is Weezy the dragon. I link with the dragons and we gon' get ratchet. No need for imagining, this is what's happening. Second thing second, I reckon immaculate. Sign about accurate. I know the strength that don't come without strategy. I know the sweet that don't come without cavities. I know the passages come with some traffic. I start from the basement, end up in the attic. And third, whoever call me out, they simply can't count. Let's get mathematic. I'm up in this hole. Is you a believer? I get a unicorn out of a zebra. I wear my uniform like a tuxedo. This dragon, the hole is bread, don't need a breeder. Like human cedar, the son of a leader. I know the blooming don't come without rain. 皮切福德整个板子出上手感觉非常的好，整个手感非常非常的通透，非常接近于史迪卡前期版本的纯木手感，甚至有过之而无不及，整体的出球速度也偏向于适中的，其实对于一些球员来说是非常喜欢的，有很多球员还在追求于这种纯木的手感。
皮切福德在追求手感的同时，退台出球后的弧线也偏向于底线的板子，更多的去依靠自身的发力。那板子因为过多的向于纯木手感，所以需要更多的去撞击，而且在自身发力的同时一定要注意保护弧线。如果喜欢薄摩擦的选手，可能打这个板子并不会觉得特别舒服，但是如果喜欢打撞击的选手，打这个板子会感觉非常的舒服。出球的落点指向性都非常的好，这是整体的美中不足，就是出球的整体速度相比于纤维板是要慢一些的。皮切福德这个板子在正手近台防守上感觉手感是偏好的，但是却感觉不到很大的力量，这种手感感觉非常的平顺，对球的抵消能力也很好，但是出球的速度偏慢，防守过去的力量给对方的压迫感也不是很足，对于弱点上的把控偏好，出球后的弧线偏适中，并不算走得非常的底线。防守中过于接近纯木的手感，一定要在防守注意自己的加力，这样出球才不会容易出现下网。整个板子并没有像纤维板来的那么的自动挡，这种手感如果喜欢纯木手感的球友会非常的喜欢，把自己手上的感觉还原得淋漓尽致。维克塔斯的这块防守 V11 我是第一次接触，据说是 V15 的轻量款，这个胶皮配上这个底板，在整个失球的环节中速度都是偏于好的，但是出球后的最后一下来的并没有特别的干脆，过去的弧线有些偏于陡，可能也关于这个胶皮偏软的有一些关系，但是对于落点对于旋转都比较好，出球的指向性也很好，就是出球后二跳弧线有些抖动。反手位的弹击我认为才是这个胶皮最大的优点，弹击的同时上台率非常的高，而且整个板子非常的通透，整个胶皮配上这个底板更适合于弹击，如果反手喜欢弹击的球友，我认为是一块非常非常不错的胶皮，而且弹击的过程中明显是要比快撕的速度要加速的明显，出球的弧线也是偏好，而且落点弹的也比较深。V11 这块胶皮配上这块底板，退台后上台率奇高，这种上台率明显比史蒂卡的 DMA 上台率还要高很多，而且整个胶皮偏向于通透，对于业余来说，我认为整个反手位的这个胶皮出球的力量都已经算足够了，但是对于专业选手来说，可能这个胶皮的力量感可能稍微的欠缺那么一点点，可能也是配上这个底板过于清晰的手感也有些原因。这个胶皮配上这个底板，在反手位防守的时候，我认为给了一种不一样的防守感受，整个手感和现在主流的纤维感手感又不太一样，给了手感更多的这种包容性，少了些这种纤维感这种自动挡，但是它的伤害力也极高，它通过这种包容性提高了这种容错率，而现在一众的纤维板主要还是依靠这种自动挡，靠着这种速度去压制去借力，而这种板子更多的靠了自己手上的感觉，给防守对手队员感觉一种非常舒服的手感。我们侧手位拉球当中，其实和正手位拉感受是差不多的，在容错率提高的同时，对于手上的反馈非常的友好，整个板子出球的摩擦偏好，但是感觉还是整个速度并不快，过去的球的质量也中规中矩，让我一度都忘记了整个板子其实是有纤维结构在里面的，整个板子的琴边结构也是偏好，但是我认为并没有很好的突出它的纤维这种味道在里面，我一直基本上都把它当作是一个纯木板去打。在正防守转换方面，我认为整个板子是偏向于近台这种打法的，转换方面非常的迅速，而且力量感也比较足，并没有像退台后出现这种乏力的手感，对于落点上面的控制也偏好，
弧线的起跳并不算非常的底线，但是已经足够用。对于衔接快的球友去打这个板，感觉非常的舒服。因为这个板子在进台方面的优点比明显的比缺点要好很多。比较的适合于不退台进台打两面摆数两面进攻的选手，所以维克塔斯在做板子的初期应该也是根据于选手皮切福德的打法风格去做的，更加的贴近于进台打法。整个小球控制当中手感比较偏于柔和，并没有出现很唐突的这种手感，控球出球上的手感非常的好，非常的有数。对于出球之后手上的反馈震动也并不是很明显，小球的控制也是一个好评。在劈长底线长球的环节中，维克塔斯 V11 这个胶皮在加转的同时旋转并不是非常的强烈，只能给对手一个非常顶的感觉，但是旋转不强，出球的速度也偏于一般，只能说给自己手上的震动反馈回馈的更加多一些，劈长的同时自己心里比较有数。在拧拉环节中球速也不是非常的快，而且旋转也偏适中，并没有感觉到很强的旋转感，但是在靠近台的时候整个弧线的走向是偏于底线的，并没有像退台之后弧线那么的短。